嗨，大家好，我是躺平树，今天是2026年6月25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恒大清盘，聊聊中国的房地产。前不久，《求是》杂志发表重磅文章，以更大力度提振消费，是半夜发的，所以说显得更加非同寻常。我也做了一期节目，我今天看到经济学家马光远，他也谈到了《求是》的这篇文章，叫以更大力度提振消费。我们看一看他是怎么看待的，他是怎么评论。他说，文章重点提到，受房价持续调整影响，广大居民普遍感觉家底薄了，财富效应持续走弱，极大冲击了居民消费预期与消费信心。文章首次明确提出要加快修复居民资产负债表，着力稳定房地产市场，以此夯实消费复苏根基。马光远他说，需要指出的是，2020年以来，《求是》杂志已3次刊发有关房地产的真棒文章，这个恰恰说明是吧？文章发表的数量和楼市的稳定不稳定，和居民的资产负债表和居民的消费没有什么线性关系，没有必然的联系。那发了3篇了吗？如果有用，那可以发第4篇、第5篇，一天发1篇，或者像我一样的一天发6篇、5篇。这恰恰说明是吧？这个文章的作用有多大？就这一次刊发的以更大力度提振消费的文章，马光远他说是年内第3篇涉及房地产的重磅论述。文章提出要加快修复居民资产负债表，着力稳定房地产市场，促进资本市场健康稳定发展，防止资产价格下跌对消费信心的负向螺旋，增强广大城乡居民的消费预期和底气，修复居民资产负债表首次进入政策视野，也就是官方应该是第一次提出修复居民资产负债表，防止负向螺旋，就是咱们经常说的恐怖螺旋。马光远说，《求》是一本什么样的杂志？这本杂志上的文章都是谁写的？这本杂志又是给什么群体看的？懂的都懂，无需过多赘述。半年时间连续发布3篇重磅文章，又首次提到居民资产负债表修复，又释放了什么信号？也不需要我多说。其实这个还真要说一下，为什么要说一下？这个《求是》到底给谁看呢？杂志就是杂志，它跟文件还不一样。文件那是传达到哪个级别，每个人都要看，看完还要签字。你杂志它有可能不看，对不对？杂志有可能是上厕所的时候看一下，那不是强迫看。文件不仅要看，还要执行签字，你就写到文件里面又有作用吗？所以说不要过于神化一个杂志，它只是一个风向。什么风向？以前官方媒体他没提过这事，他现在提了，他提了，那其他人就可以冠冕堂皇的跟着后面说，多多少少起到一个开路的作用。他说的负向螺旋，那你要以前老是说负向螺旋，那你就是唱空。那现在求是说了，那别人就能说了，对不对？你总不能说别人说就是唱空，求是说就不是唱空。所以我觉得起了这么个作用。如果有什么指示，有什么政策，那肯定是要通过文件下文件签字执行，不可能通过一个杂志。所以说杂志顶多是个风向标，吹点风，这个风向标管不管用还不知道。马光远他就说了，他说我重点谈谈这篇文章谈到了居民资产负债表修复的事情，以更大力度提振消费。这篇文章并非专门论述房地产行业，而是从提振全国消费、激活内需大盘的宏观视角切入，剖析消费低迷根源时，官方首次正式定调，房地产市场调整带来的负财富效应是压制居民消费的关键因素。同时首次明确提出修复居民资产负债表的核心政策方向，属于顶层认知的历史性突破。这个也属于有点拔高了。马光远说，他说了解我的都知道，修复因房地产调整恶化的资产负债表这个逻辑我已经持续好几年，但此前始终未形成官方定调。房价持续下行必然导致企业和居民资产负债表恶化，同时会导致居民财富收缩效应，进而导致消费萎缩，
这是全球经济无数次证明的客观规律，一点都不高深复杂。而财富收缩带来的最直接结果，就是居民主观财富感知大幅下滑，感觉自己没钱了，进而导致消费意愿、消费能力同步收缩，不敢消费，谨慎储蓄成为主流心态，就是预防性储蓄。这里通俗讲清楚文章核心的全新表述，修复居民资产负债表。居民家庭资产负债表分为两端，一端是包括房产、金融资产在内的资产，代表财富；一端是包括房贷、消费贷在内的负债。本轮房价下跌导致居民的资产大幅度下降，在个人负债不变的情况下，使得居民资产负债表严重恶化。实际上绝大部分人不知道什么资产负债表什么意思，但是会计知道，或者办过企业的知道。办过企业的人你必须要看这个什么现金流量表、资产负债表，还有个利润表，应该就是这么三个表。但是普通人怎么会关心这些？还有股民，但那肯定是如数家珍，懂这些。马官员的意思是我们每个人都有个资产负债表，左边是资产，是你的房子、你的车、你的银行贷、存款、你的投资的股权等等。你的资产负债表右边是负债，借的钱、银行的钱，或者是应该要付给上游供应商的钱，那都是负债，应该这么理解。马官员他认为，那你左边这个最大的一项就是房子贬值了，但是你这边负债又没有变，所以你这个资产负债表就坏了。本来是你是净资产，你的资产减你的负债就是你的净资产，净资产是正的，你的净资产100万，好的时候400万，现在净资产变成100万了，再净资产变成负的了，因为你的房子在缩水，你的债没变，所以你一减，你左边的减右边的，本来数挺大，现在已经变成0，再变成负的，就是负资产。负资产严格意义上就可以破产了，资产为负的。所以我们以前一直说的，这个资产是弹性的，负债是刚性的。你右边这个负债是刚性的，你欠银行100万就是100万，你别跟银行去扯，是吧？能不能还80万，还40万，100万就是100万，1毛钱少不了。你欠客户钱，你欠上游供应商的钱，那就是欠的，也1毛钱少不了。但是你这边资产，你的车子、你的房子、你的加盟的奶茶店这种业务，这些资产它是弹性的，好的时候就值钱，不好的时候1分钱不值，明白了吧？资产是弹性的，弹得高的时候你就是身价1000万，弹得低的时候你就是负的，你就破产。那么现在马官员的意思，由于房价持续下跌，跌了6年了，我们的资产负债表就是恶化，那现在就要修复。那怎么修复？各国房地产每一次调整实践反复证明，当不动产价格持续下行，居民资产负债表受损后，居民会自发压缩消费，优先偿债，最终引发全社会消费走弱。马官员他就说了，一些网友和我抬杠，声称我的房子只是用来住的，房价是100万和1000万都没有区别。如果你真这么认为，我就特别担心你的精神状况了。那马官员的意思就是你也花点钱去3甲医院看一下，就这意思，挂个专家号看一下。因为行为经济学、心理经济学、实验经济学等所有现代经济学研究结果都证明，正常心智的普通人资产市值下跌必然产生财富缩水焦虑，进而抑制消费行为。100万买的房子涨到500万，然后掉到300万，心里就开始发慌，这才是正常的。如果你认为不会影响你，我建议你抓紧去医院做检查。这次房地产调整属于2021年，今年已经进入房地产调整的第6个年头。结合公开市场数据，楼市峰值阶段，房产总市值突破400万亿人民币，经历多轮深度调整，全国商品房均价较周期高点回落接近 40%， 据此测算，国内居民账面房产财富缩水规模超160万亿，超过一个中国 GDP 的一年的体量。我记得我们好像 GDP 是130万亿吧。在房价下跌的同时房贷没有任何缩减，资产大幅缩水，负债刚性存续，直接引发典型的资产负债表衰退现象。居民
为修复个人财务状况，只能被动降消费、降开支、提前偿债，这也是当前国内内需疲软、局部存在通缩压力的核心根源。特别是我们看到当前市场已经出现极端状况，不少城市房价深度回调，部分刚需购房者房产市值已经跌破首付，出现实质性资不抵债。国内个人住房贷款为无限连责任债务，和欧美部分地区有限责任房贷机制完全不同，但剩余房贷依旧需要全额偿还，银行可终身追索债务，不会因为房产贬值、拍卖亏损免除剩余欠款。这什么意思呢？我们这个按揭贷款你是要全额终身偿还的，你房子虽然做抵押，假如你要不还了，把你的房子拍卖，如果你的房子卖了之后还不够还这个贷款，剩下的部分你还得还，终身追责。但是美西方有的地方它不是这样子，它仅仅以这房子为限，我要不还了，我把这房子给你银行，剩下的管你够不够，你不要找我要钱了，这房子卖多少钱都是你银行的，它就是这么个意思。那对中国的房奴来说，你不是说把房子卖掉，把房子给银行就能解决，你还欠银行钱。那这意味着房价的继续下跌，最后买单的只有买房者，银行却可以根据无限追责，不受任何损失。马官员他说，我为什么认为这篇文章重要，是我认为通过相应政策修复居民资产负债表是当前解决中国经济问题大循环的关键的关键，根本的根本。既然无法减少债务，那就不要让资产端恶化，这是底线。当然更好的办法是在风险出现的时候能够有一个好的机制减轻居民负担，比如房价跌破首付的地方，我呼吁只还本金不还利息，这样既保证了银行的利益，又减轻居民负担。当然修复居民资产负债表真正需要政策落地。马官员他说，既然高层已精准找准核心痛点，接下来稳楼市修复居民资产负债表提振消费的实质性政策大概率会加速落地。无论网络上如何争议抬杠，经济客观规律不会改变，真正现实稳定房地产市场是盘活居民财富、激活全民消费、畅通国内经济大循环的唯一出路。现在已经到了必须行动的时刻，我们不能说别无选择，但真的没有多少时间可以挥霍拖延。马官员当然了，他还是从房地产这个角度来诠释求是这篇文章，以更大力度提振消费。那我们也不讨论求是这篇以更大力度提振消费的文章，我们只讨论马官员他这个理解所谓的修复资产负债表。其实我刚才已经很详细的介绍了，我这个虽然不是很专业的，但是我已经把这说得很明白。大家仔细想一想，你要学过数学，数学不错你就明白了。虽然资产是弹性的，债务是干性的，但是是不是意味着你这个资产缩水了，你真的就破产了？所以一个企业能不能经营下去，不仅要看它的资产负债表，还要看现金流量表。这个现金流量表结合我们个人呢，实际上它就是你的收入，每个月从你手上过的钱。虽然你这边已经资不抵债，但是每个月从你手上过的钱能够覆盖你每个月的开支，那你还可以继续下去，你不会破产，因为没有人非得把你房子变现。所以说这是一个，就是马官员他只说了资产负债表，实际上你要说就说全，我跟我们每个人相关的是有3张表，资产负债表只是之一。所以哪个会计他不光看资产负债表，他也要看你的现金流量表，还要看你的利润表，3张表合一才能说明你健康不健康。如果单挑一个资产负债表来说是这个是吧，有点片面。其实到我们的生活中例子非常多，资产负债表恶化，我们很多人在这个6年里面都恶化了，每个人都跑不掉。为什么？你住了房子，你有车子，不都在贬值吗？都在恶化，但是为什么你还能活得下去？你还挺好的，对不对？每天挺高兴的，是因为你的现金流量表能支撑你每个月进来的钱和你每个月出去的钱，它是正的，不是负的，对不对？你负的就是你现金流就断了。
你现金流一断怎么办？那就只能再去借钱，但是你也借不了了，那这个时候你就只能你的资产就要变现，这个时候你就完了。所以你看，跟企业一样，我们天天聊房地产企业暴雷，暴雷主要是现金流断了，现金流断了之后，他不得不去叫断臂求生。断臂求生就是卖他的资产，恰恰他的资产这个时候不值钱，就得割肉，就得打折。这个就好比王健林，王健林有大量的资产，500多个万达广场，但是他这边的负债人家让他还，他没有现金流，他流入的现金不够覆盖他的债务。那怎么办？连债务利息的都覆盖不了。比如万科现在就是这种情况，那他被逼他就甩他的资产，把他的资产往出卖。但是他的资产本来估价1个亿的，你这个时候要卖，没人接盘，那最后只能5000万卖，4000万卖，越卖越资不抵债，越资不抵债越恶化。那马官员他没有跟你说还有一个现金流量表，他也不跟你说那边还有个利润表，他就管你说资产负债表。好。而且他一直说了，你资产负债表修复只有一个办法，那就是房价涨。显然不是，资产负债表修复还有一个办法，那你的收入增加。我的收入我现在是5000一个月，我下个月就是15000一个月，你保证资产负债表恶化的痛苦你就没有了。所以说，修复资产负债表不是说房价上涨是唯一的途径，所以他有点把不懂的小白带入了误区。那还有专家说，比如说刘继鹏这种证券，人家认为修复资产负债表，你不能靠房子，房子不能涨，要靠资本市场，靠股市涨，金融资产涨了，资产负债表不也起来了吗？你看人家说的也有道理，都是左边。你房子虽然跌了，但是你买了什么光模块是吧？哎，你买了质朴，涨了100多倍。你买了2万股，你买了10万块钱的，哎，一下赚了1000多万。你这边什么房子跌多少都不要紧的，你资产负债表都是真的。那证券专家就建议你把资本市场搞起来，把咱们搞到1万点，不也把资产负债表修复了吗？为什么非要房子涨？是不是这个道理？那买汽车说，那汽车涨价，你的汽车10万买的，3年以后变成40万，那资产负债表也能修复，那你就变成一个什么？你卖什么的吆喝什么，是吧？你站在房地产这边，你就吆喝房地产。所以说他带入了一个误区啊，我想大家都明白。先举个简单的例子，我们现在很多资产负债表恶化不要紧的，但是失业才是，你没有了现金流才是致命一击。所以我们一直说的高位上车的其实不要紧，你但是上车的时候你肯定是能算得过账的。虽然房价跌了一半了，但是你当时上车的时候你的现金流是够的，你有工作。好，现在只要你的工作能保住，实际上你一样的可以往下走，你不会暴雷。但是现在问题在哪儿？问题很多人5年以后就比如2020年买的房，现在2026年房价跌了不说，他关键他工作没了，因为他当时30岁，现在35了，头发也秃了，是吧？码农呗，要被优化，这一下是最惨的。所以我认为资产负债表恶化是要修复，修复那不必然是房地产，还有其他的，你怎么样增加大家收入，让我这个月收入能覆盖我这个月的开支，还有盈余，是吧？那我的收入如果超过开支了，我至少我的现金流是正的。虽然我今年是赔钱了，比如说我今年我的工资是20万，我的家庭开支是15万，我表面上看我赚5万，对不对？但是我房子贬值了40万，我今年还赔了35万，利润就这么算，个人利润肯定这么算。我车子贬值了，车子本来是30万买的，现在只值20万了，你又贬值10万，那你今年你的利润是负的不少，但是你没有暴雷，那些资产贬值不要紧，对不对？你现金是够的，现金流量就像你的血液一样，我血液够，那资产无非就是你是个胖子还是个瘦子，对不对？我是虚胖还是我是精壮的一个汉子，无非就这区别。有的人看着资产挺大，他是虚胖，那资产巴拉巴拉不值钱；有人看着他资产不多，但人家都是干货，这边全是持有什么？持有质朴的，或者持有了光模块，虽然数量不多，你看看。所以说这个东西不能简简单单的这种资产负债表修复，因为本来老百姓就搞不明白，你这么一说，老百姓觉得还挺高端的，是这么回事，实际上不是。所以那第三个问题就是要具体到房地产，房地产有什么问题？也不能说房地产跌就好，房价跌就好吗？不是。那房价涨就好吗？也不是。专家恐怕忘了那房价是怎么下来的，那当初为什么要3条红线，当初为什么要限购，要限售，要4限，为什么？还不是因为你炒过头了，所以要纠正。现在下来了，你说它要再上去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就像你和面一样的，水多了加粉，粉多了加水，水多了又加粉，粉多了又加水，
本来你是做30个饺子的，你这回300个饺子都打不住，这能行吗？你房价只要确定的往上涨，那我们又回到过去了。为什么呢？如果大家都形成一致预期，对不对？房价也涨嘛，一致预期，房价也涨，那大家都会去买房，你拦都拦不住。又要回到10年前，为了取得购房资格，那夫妻离婚，对吧？为了取得购房资格，开始开假证明。为什么？没有比房价上涨更确定的事了。你看，大家都形成一定预期，房价永远涨，咱们又回到10年前老路。既然你觉得涨，我也觉得涨，我们都去买，你买我也买，那房价又回到过去飙升，那你又得去压它，何必呢？所以，作为房地产专家，作为经济学家，应该考虑什么？考虑如何在房价它的波动中，不要让大家人为的去炒，去爆炒它，形成一个全民一致性的趋势，大家都去买5套。我靠炒房我就能叫什么破圈，是不是？靠炒房我就能躺平，我就能财富自由，不有这样的人吗？每年买1套房，是吧？在上海，很多炒房人都这么炒。难道我们又要回到那个年代吗？专家可能说啊，不会的。什么不会？经济规律，你只要确定了这个价格要涨，大家形成统一预期，未来一直要涨，那我肯定要买，不买干什么？那你买我买，大家都买，这价格不就起来了吗？一起来，那不又要回到过去老路，又要打压它吗？一打压它，不又要回来的？很多人又要停在山岗上，就像2021年很多韭菜一样。那为什么要这么干呢？专家应该把房价波动的中间哪些因素把它找出来，让房价波动的范围小一点，不要这么大起大落的，这个倒是正经。实际上我觉得这个不成熟的看法。那美西方这个房价为什么不是大起大落？一涨一年涨几倍，好一跌恨不得跌50%，但是它也波动，它不是不波动，它波动没那么邪乎，是不是？它也涨。我想它这炒作远远没有我们火，那里面有几个原因。美西方的房子炒作没有我们火，没有我们更爱炒房子，所以我认为有这么几个方面。一个就是华人他的天性就喜欢多几套房子，这是基因里面带出来的，所以华人到哪儿喜欢炒房，你华人到哪儿房子就开始涨。为什么呢？他就喜欢多买房子，单地主户，要么出租，要么等它涨价卖出去。打心眼里就像皇帝都有自己的行宫，到处都有。完了，大臣也是在北京1套房，乡下老家1套房，哪儿在买铺子，对不对？地主在农村有房，完了这个城里面买几个铺子，大宅院，是吧？都一样。所以说这个基因里面带出来，喜欢房子，喜欢大宅子，这个恐怕跟西方其他人种不太一样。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觉得不一样的地方就是房产税，它天然的一个叫阻尼啊，它就防你的房价暴跌。这一个房产税给你压住了，有了房产税，不是说房子它就不涨，它也涨，也不是说它不跌，它这该跌跌，但是它就没有咱们这么暴，这么离奇。那你买了你交税呗。我们这房子没有持有成本，你房子你比如说5万1平米买的，8万1平米买的，买完之后反正就这样了，顶多交物业费，没有房产税。如果有房产税，你每年要交房产税，那能极大的抑制炒房这个热情。当然我不是说我们就应该要出房产税，我们只是比较为什么外国人他没有那么血呼呲啦的炒房一窝蜂，那我们这儿恨不得一人买8套房，北京买2套，上海买3套，深圳再买2套，就这么买。那在美国很难想象，是吧？美国人白领在洛杉矶找到工作了，好，在那儿一般是租房，等有孩子了才是买房。好，他买了房，结果他工作又到了纽约，是不是？全家搬到纽约的时候，他把洛杉矶的房子一定会卖掉，跑到纽约去买房，应该是这样的。就是这我看是普通操作的这样嘛。但是我们这儿很少，咱们在北京买了房，你要在上海上班，那是跑上海又买一套，什么时候调到深圳，你在深圳有机会又买一套，你只要有钱，狡兔三窟，哪儿到哪儿有窝，对吧？有自己房子，为什么呢？因为没有房产税。我看美国人还把自己这个多余的房间拿来出租，你出租干啥？不就是补贴他那房产税吗？但是在中国很少吧？中国很少人说我3居室我就住2间，还有1间我把它租出去，少，这非常少。所以我今天说我修复资产负债表，不是说只有让房价涨这么一条途径。所以说不要被专家带到沟里去了。修复资产负债表起到一定作用，但是这不是必然的路径，也不是唯一的路径。而且房价涨，我们又要走入一个过去的循环轮回。所以你老是说让房价涨，你不解决后面的波动，
网友就认为你是不是要给你自己解套，是吧？大家当然就会这么想，你一天到晚在这喊涨喊涨，是不是你被套住了？你好解套跑是吗？所以我觉得当务之急，与其在那儿等着房价涨企稳，不如从现金流这儿解决。现金流解决实际上就是怎么样提高牛马韭菜的收入，让他的现金流为正。他的现金流只要为正，他的日子就能过下去，他就不会这么焦虑，对不对？没人逼他卖他房子，只要不卖他房子，那都是账面损失。如果他现金流再大一点，他可以多买点东西吃一吃，是吧？多消费。你先解决他的现金流。现在很多人他主要是失业，没了收入，那房子保不住。我们再看第二个新闻，国家审计署审计他发了一个审计报告，他发现了有3家金融企业违规发放住房按揭贷款28亿。近期审计署披露，国务院关于2025年中央预算执行和其他财政收支的审计工作报告，其中报告中重点审计2家国有银行和1家金融控股公司等3户金融企业，他没点名，但是都是国有银行的，就是国有大行吗？2家，那肯定，反正国有大行就6家，其中2家，还1家金融控股公司，大概就是资产管理公司啊，应该是这样子。通过审计，他发现问题。那第一个问题就是过度追求体量扩张，部分业绩不实。这个不是重点，我们不管了。第二个是说风险管控存在薄弱环节，多项业务违规经营。重点是这个，他说一是违规掩盖或处置不良资产634亿元，掩盖或者处置不良资产，这什么概念？634亿怎么处置呢？主要通过设置超长宽限期，不下调分类，下调原贷款利率，以减少还贷金额，发放新贷款置换原不良资产等，人为掩盖不良资产，违反核销程序和竞争择优等原则，通过零对价回购发行的不良资产处置项目，向地方政府指定方向转让不良资产等方式，虚假或违规处置不良资产，这就是银行叫财技。所以我们看到，明明房地产低迷暴雷了，而房地产的贷款又占银行的贷款是大头，是吧？那怎么这房企都是要死要活的，买房的业主也是要死要活的，怎么银行好像还歌舞升平呢？这不科学，对不对？原来你看看审计说了，手段就是违规掩盖或处置不良资产。不良资产它可以银行甩卖给地方政府，比如说是这不良资产300亿，甩卖给地方政府180亿，过2年他再以200亿把它买回来，也就是180亿加利息，是吧？2年再买回来，那地方政府反正我把你代持一下，完了之后我还收20亿的利息也可以。那银行为什么这么干？他就是为了指标好看，今年过不去了，这个指标不好看，不良贷款太多，那把它处理掉一部分，指标好看了，别的地方挪出来，把这个再接回来。你看看这些都是财技，所以你说银行现在让人放心吗？这个不重要。第二个是违规开展信贷业务676亿元，如一户金融企业2021年至2025年8月这4年间，向150多名资质不符人员违规发放个人经营贷款15.2亿元，那什么概念？这人均1000万呢！向未封顶住房等项目和持虚假收入证明等人员违规发放住房按揭贷款28.12亿元。你看按揭贷款买房的违规发放，房子还没封顶呢，要么就是按揭贷款这人这收入是假的，虚假证明吗？通过为企业办理个人信贷等违规发放个人消费贷款330亿元，这说明什么？所以说大家老是觉得纳闷是吧？明明房地产低迷，房企都在暴雷，恒大一个2万亿，融创多少钱呢？都还不起，但是银行依然是吧安然无恙，它公布的不良率永远是稳定在0.几，跟失业率是一样的5%。答案恐怕就在这儿，我们都就知道蟑螂定律，审计部门跑去审计2家国有大行都发现了问题，那你说其他银行难道不这么干吗？最后我们再看看凤凰周刊，他刊登了一篇报道，这关于租房鄙视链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老人租房还有孕妇租房这个不容易的事情，
他的文章标题叫一场严苛的面试，租房鄙视链底端的人们。那哪些人是在租房鄙视链的底端呢？就是高龄、孕期、养宠人，就是养宠物的。文章挺长的，我是介绍一下。他说70不留宿，80不留饭。当代城市生活中，租房像是一场严苛的面试。70岁的李淑华在这个市场上基本属从一开始就会被淘汰的租客。面试首先要过的是中介这关。李淑华攥着刚打印出来的体检报告，小心翼翼问中介：房东不会嫌我年纪大不租给我吧？后者露出职业微笑：阿姨试试看呗。这算是不错的开头。通常中介在听到年龄的那一刻就会直接拒绝。最关键的面试官是房东。房东吴女士打量李淑华的体检报告：阿姨，你有心脑血管疾病，叔叔心脏又不好，把房子租给你们有风险。李淑华陪着笑解释：都是常见老年病，不碍事。房东最终同意出租，但条件苛刻，每月1600元的小两居，第一个季度涨到1800元，之后每季度上涨100元，2500元封顶，而正常租客只需要每月1600元，租期内不涨价。李淑华夫妇面对这样的条件，赶紧答应下来。他们之前面试过太多次，统统被拒绝。这不是冷漠，是房东对风险的考量。在这座城市做了11年中介的李泽宇称，一个人能否通关的条件包括年龄、宠物、身体状况，甚至肚子里还未出生的胎儿。像李淑华这种老人，连同孕妇、病人都处于鄙视链的最底端。2025年，有人称自己为65岁母亲和年迈的外婆租房，3天被拒20次，接死不接生。除了老年人和养宠人，孕妇同样处于租房鄙视链底端。而顶端呢，则是那些收入稳定、身体健康、没有不良嗜好、单身或新婚且没有宠物，也暂时不打算生育的年轻人。他这文章非常长，我们不介绍了。其实这个先说明什么呢？我想提醒大家的就是，作为中国人，你看看，这就是文化。你60岁以后，你退休以后，你要没自己的房子，那恐怕挺麻烦的。你不可能一辈子租房。你看这里面60、70，你租房还得有体检报告，即便有体检报告，你也比别人贵。等到80，恐怕人家就不租了。为什么呢？因为一个是风俗，还有一个是麻烦。万一你在他房间里面出了什么问题，到时候家属找你，这也是个问题。或者万一这里面出现其他问题，导致他房子贬值等等，所以这个房东他就不愿意把房子租给这些年纪大的。还有这个孕妇也不行，接死不接生，这就是风俗。养宠物也不行，养宠物扰民，而且宠物恐怕到时候有毛之类的。所以凤凰周刊这个报道，我记得以前也报道过关于老年人租房有障碍，那就导致很多老年人你必须得有套自己房子，不管大小。不过好在以后不是什么难事。为什么？因为房子是过剩，未来人越来越少，房子越来越多，所以说你要买房，你去3、4线城市，房子也很便宜。真的等到退休是吧，花个几万块买房也不是什么问题。这就是中国人为什么总有需要自己的一套房的这么一个执念。有些人倒是愿意租房住一辈子，但可惜到时候没人会租给你，或者你可租的非常窄，选择的余地非常少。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